香不清，桂林山呀。金龟山金鸡飞不见鸡心，行鸡停不见鸡云，不求欢娃金鸡呀。金鸡飞不见鸡心，行鸡停不见鸡云，不求欢娃金鸡呀。习鸡则鸡，习行则行，东江不是鸡西鸡。鸡得空灵，金鸡鸡，鸡鸡说呀，上下。哎妈，好不好？所以讲，所以讲，最近咱话，哎嘛，这几年来，这几年来，哎嘛，体会完啊，受着咱各位前辈者啊，给咱互相去鼓励，互相听，来给咱教导，那么咱话，用这个体现出来，我希望。所以，那修法都要强于强健。
也上下一样，不上午也。上午也是以不惜其心，行其情不见其万物无因而头扬，相知以为何？人之所恶，其过化不觉，是肮脏以为浅。故不欲胜其自知，是欲知其死。以之所教，莫欲教之。上两者，不得其数。我将以为教乎？
老先生大德，以及感谢。啊，声太小了。那么右三摩中呢，诸善男子皆拟正心，摩不得变，穷生劣本，官比忧亲，长老动员，疑惑惑无，生嫉妒者，世人坠入了七断灭论，或即生灭，或欲即灭，或苦尽灭，或极乐灭，或极舍灭，如是循环，穷尽七迹，现前消灭灭于无故，由此嫉妒死后断灭，堕落。那很荣幸能够呢在这么庄重的这个佛堂呢，为大家呢来讲解这个性理心法。因为我们呢这个修道最重要。一定要明心见性，见性才能够呢成佛。我们现在呢秉着自己的良心我们现在以现在目前的状况做法想法，我们可以成佛吗？大概呢都只有希望，希望成佛。那希望呢成佛的那个拔线斗就不高。那只要研究性理心法能够明心见性，那成佛是100%。从自己的心底内心深处发出来绝对可以成佛，就有这样的信念。或许这个沾到这个天恩沾到师德，尤其呢老师这个不嫌弃或许呢非常感恩一直修道的这个路途一走过来也是一样坎坎坷坷追求的心完全都是一样没有变化，所以才有对呢这个性理心法了解得很深入。那因为了解很深入呢，就觉得没有把它呢这个宣扬非常可惜。或许从13岁就开始参禅打坐，在后天庙慈惠堂服务有17年的时间，30岁的时候才求道。求道以后呢，也并没有对呢性理心法透彻了解，一直到43岁，经过呢30年，13岁开始追求研究，到43岁才了解，对呢这个性理心法，原来是这么的亲切，这么的简单。所以那个时候一了解以后，就一直想把这一个领悟能够传播。
那后学呢都跟呢听的人讲说，只要你很努力的两个小时啊，就可以把后学三十年的哦那个经历啊全部吸收，能点睛的后了。那刚才呢这个点元师哦，超属点元师也说，我们这个心理心法哦，这个期间啊是要多久，是要研究多久？各位浅显，我们希望研究多久？因为以往或许在台北啊，每个呢去讲的地方呢啊，我都说，你只要说过上等根器呀、啊，你来听一次，一次啊，两个小时，你已经就可以成佛了啦，不用再来听了。两个小时，那你只要说还不了解，那你就需要熏习。那熏习的时间哈、哦、就没有一定要多久了。那后学也是有那个准备啊，长期抗战。后学从基隆来都不嫌远的，你们嫌远吗？哦，所以有那个心呢，把后学了解的提供给各位。我们呢不了解心理心法，非常可惜呀、啊。我们都呢哦已经啊，可以说都是投入哦我们的心神，投入金钱，投入时间，希望呢就是要有成就。那么这成就啊，就是能够成佛。各位浅显，我们求道呢，这个老师给我们保证哦。没有保证成佛、哦、他只有万八逍遥哦，只有万八，万八是一个淫秽里面的哦十二分之一哦，很短的时间。那因为我们能够站到上天大开普渡这么好的机会，我们借这个机会哦接受呢点燃师一指点，就已经呢我们要了解到哦，就是啊，上天承认你有成佛的资格，可以成佛。那要不要成佛，看我们自己啊本身愿不愿意。各位愿不愿成佛啊？愿意。凡尘不是很好玩吗？好不好玩啊？我们年岁呢越大的话呢，就会觉得说这个凡尘不好。谢谢感谢。哦，年轻的话呢，体会不出来。啊，现在小了。我们要了解到凡尘所给我们的一些哈、哦啊，这个不管是现象也好，是事情也好，都是呢，哦，负担给我们负担，我们也会产生啊很多的烦恼。所以呢啊，这个凡尘呢年岁一大的哈、哦、就会觉得不好玩，尤其呢在那个哦物质很缺乏的地方啊，那更是苦啊。在我们台湾呢可以说修道的环境啊是最理想，在最理想的环境之下不想修啊啊，那真的是哦非常的可怜，又很愚痴啊，哎，加工哦，不要修。哎，我们要呢，一定要给自己呀、啊，哦，一个目标，哦，就像呢，我们手上拿的那个六祖坛经，哦，那个六祖啊，那就是唯求做法，不求一物。那我们是要借着研究呢六祖坛经啊，来哦明了性理心法，哦，借着啊啊。六祖坛经让我们能够明心见性。我们呢在平常日常生活之中呢啊，可以说呢明心见性呢并不是很困难，只是我们哦都没有用心去研究哦，会比较生疏啊。那或许呢哦稍微哦提起啊，哎，这个让我们明心研究的哦这个方法，
我们面前呢都有哦，这个佛像啊，弥勒祖师。请问各位先贤，是弥勒祖师呢跑到我们的眼前来，还是我们的眼睛呢跑到弥勒祖师的表面上去？是他跑过来呢，还是我们跑过去？啊？刚好两边呢、啊，有的时候跑过来、啊，有的时候跑过去。不管他是跑过来，还是我们跑过去呀、啊，当我们的眼睛闭起来的时候啊，那个时候怎么办？赶快各归本位。所以啊，我们要知道，弥勒祖师既没有跑过来，我们眼睛也没有跑过去。难道我们知道呢？那个是弥勒祖师啊，就是我们的心，我们的心知道，我们心知道是弥勒祖师，对不对？所以明心啊，容不容易？容不容易？我们这边是我们佛老师，对不对？那我们为什么知道？就是心知道，对不对？是不是这样？这样明心容不容易？我们日常就已经在用了啦，哎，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说哈、哦，我们先呢从日常生活之中呢，了解说我们看到的都能够知道，哦，上面呢，哦，转的就是电风扇，是一样心知道了，然后看到什么东西呢，知道什么东西呀、啊，也是都是心知道，所以明心呐、啊、很容易，容不容易？眼睛哦是心的工具呀、啊，哦不是眼睛看到，是我们的心知道。哦，心知道，不是眼睛看到。眼睛呢是心的工具，哦，我们整个身体呀、啊，都是心的工具。所以呢，我们就是要从，哦，这一些啊比较平常，我们没有用心的地方啊，哦去注意，哦明心。当然，这个心明了，这个心。